昨天央视的晚会上了热搜，原因就是因为王一博和易烊千玺两个人同时出现在了晚会舞台表演，这其实对于粉丝们来说还是挺惊喜的。央视的舞台从来都是这么突然，事先从来没有给王一博和易烊千玺官宣，不过这两个人的粉丝却相互比较了起来。当天王一博好像和易烊千玺撞型了，两位都是比较能带动气氛的唱跳舞台，而且都穿着黑红色的西装，而且节目的主题也是很相似的，所以很多网友都把易烊千玺和王一博放在一起。撞型不是可怕的事情，可怕的是撞型的两个人都是比较强的，除了在表演中，易烊千玺和王一博也在实际中产生了较量。可以看到易烊千玺和王一博在娱乐白皮书上面都有名字，在商业价值榜上易烊千玺是排名第二的，而王一博则是排名第五。这里其实也有道理，因为易烊千玺影视合作的都是大咖，而且易烊千玺都是拍电影的，院线级别商业价值自然就高了。但是王一博和易烊千玺除了集体的榜单之外，个人也是有得奖的，像是王一博就是年度社交热度明星，易烊千玺是最具热度偶像。王一博的社交热度应该就是去年参加了很多活动积累下来的吧，这样看来王一博的商务资源会多一点吧。易烊千玺去年没去参加什么活动，所以代言就会少一点。有网友整理了易烊千玺的实际和王一博的实际上看，从大体上都塞得慢慢的，说明两位的资源都非常好。在影视方面，王一博的电视剧和综艺节目会比较多，但是电影方面易烊千玺会更加多一点。感觉王一博和易烊千玺的实际，用一句通俗的来说，就是你有我没有，我有的你也没有，这样其实也挺好的。粉丝在比较的时候，两边都会更有底气一点。就打一个比方来说，易烊千玺得奖多，而王一博的代言多，所以易烊千玺和王一博的粉丝从来没有真的吵起来过，就是因为两位都很强。大家觉得王一博和易烊千玺哪家的实际更厉害？欢迎大家前来评论区留言，也别忘了给小编点个赞加关注哦，谢谢大家啦。